摇滚团体了 1975 七月到马来西亚音乐节表演时，在台上公开批评当地 LGBTQ 法规，甚至上演男男热吻，这个举动就惹怒了马来西亚当局，导致音乐节整个被取消。而近日音乐节主办单位正式向了 1975 提出诉讼并索赔费用。主办单位表示，乐团违反了演出前签订的合约其中一项，这是遵守主办单位马来西亚政府列出的所有规范，因此将求偿209万英镑。主办单位也表示，乐团的行为玷污了音乐节已有十年之久的名声，更对当地表演者以及合作企业造成不小的影响，因此主办单位希望透过这个行动让受到影响的人能够获得一些安慰。